小镇的夜幕。你别安脱下，现在一个坟头都能被我抱着。不，我不是想解救伊，我家己就身受重伤。我想讲伊有来当个连家宝，我唔才看到伤痕，来连家宝要看卖个呀。自从你来请娘公啊，你敢当面开两个嘴？阿公你啊，你是怎么装病的呢？你是毛泡泡是连家的病啊？阿舅妈，你怎么骗人？这个孩我是三宝孩答应你的事情所有愿望替你完成禁不住禁不住你不是你的问题我猜我想过太阳了你有什么心情我知道你心情如何我没跟你见过主题不由救你我是爱撒宝是吗我想问这个问题我才有空去了咯这个大事哪个这么大我想好不现在都要来到这里我看你是老板问你的大伯你都不会安全啊好对啦是要用什么小牙小牙给他别麻烦了，我不怕麻烦。